你适不适合做生意？你能赚大钱吗？一定要了解自己，什么样的人能通过做生意来发财啊？大家也知道我是干什么的，今天我就用一个原主的格局来举例，他当时让我分析一下能不能自己做个生意。从盘上看呢，其实他的起点是不错的，父母得力，家里经济条件很好，正印女嘛，人品上也没毛病。但是我仔细看了整个格局啊，我劝他最好还是不要接触这行。为什么？盘里边看他性格就是很容易相信别人，也不好意思伤害别人，脸皮比较薄的类型。同时呢，真若用印的人为人又比较自傲，官杀又在月柱，经常想一出是一出，做事是三分钟热度，这种人不太擅长跟人打交道，利用不来别人的能量，反而会被人利用，可以说是有点缺心眼的。我就不建议做风险大的行业，尤其他的路其实很清楚，可以吃上国家饭。他比较幸运的一点啊，这两年走的运其实还不错，那我当时也是告诉他可以稍微投一点钱，不要单干，跟身边可靠的人去合作。其实啊，要判断能不能做生意发财，除了真的运到了，不富都难。大多数人都可以对照一下这两点，先简单判断。第一，面对起伏不定的市场，你有意志力吗？第二，你能让身边的人，无论下属还是合伙人，给你助力吗？其实不看人的格局，我要告诉大家，就我这么多年接触的形形色色老板，很多看着你乐呵呵的呀，其实人家心里都有一杆秤，和钱相关的竞争就是很激烈，能做成生意的，没有一个是简单的。